小伙伴们可以点击订阅关注我们，喜欢的话记得点击收藏关注我们哦。不知道小伙伴们注意过没有，每次入住酒店，一张崭新的大床房会有四个枕头，但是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枕头？小编表示，我们正常人类只有一个头啊，连外星人也是只有一个头，这其中有什么秘密呢？其实睡觉时如何正确的垫枕头是非常重要的。现代医学认为枕头太高太低对颈椎都不好，大家自己测试一下，枕头垫到脖子处，平躺时下巴若是朝天就表示枕头太低，若是下巴往下压就表示枕头太高，正确的姿势就是下巴保持水平线即可，这样才是舒服且正确的枕头高度。还有很多人睡觉习惯不垫枕头，睡觉时头就会往后仰，你不知道这样会让颈椎承受的压力比向前仰时还高出一倍，长期下来会影响身体健康。至于选择枕头的高低，年轻人可能稍低，除了上年纪的要稍高一些，因为颈椎的柔软度会随年龄的改变而改变，愈老愈僵硬，因此需要更多的力量支撑。看到最后我们发现酒店的四个枕头其实是根据自己的习惯选择了，比如侧卧位时可以双腿夹一个，侧卧位腿下垫一个枕头，都是为了颈腰椎同处于一个水平，缓解其疲劳，对身体好。